好，再看，这是很多球迷所期待的王建民，等了458天，王建民今天终于又再站上投手丘了。这也是他第一次穿上国民队的球衣上场比赛。今天呢，他是在指导联盟先发一局，一共投了13球，送出1次3振，1次保送。比赛过程当中，他也测试了5种球路，最快球速已经有87英里了。那么这样的优质表现，让国民队的老板跟总经理看了都相当满意。历经手术和复健已经1年多了，王建民再度站上熟悉的投手丘，冷静的表情之下，似乎掩盖不住紧张激动的情绪。一开赛就连4坏，保送老虎队第1名打者。保送之后，王建民反而沉稳下来，一垒上的打者想要盗垒，挑战投手的牵制和捕手的传球能力，答案就是 out。紧接着，王建民再送第2名打者一张老 K。2人出局，就算面对左打者也没关系。王建民一颗窜进内角的伸卡球，让对手打成1、2垒之间的滚地球，顺利拿下第3个出局数。开刀后第一次上比赛，当然会有点紧张，也会担心手能不能撑得住。对啊，所以今天投下来的时候就觉得都还可以，都还不错。今天要达到效果，就是把3个人解决嘛。对啊，就是要解决3个打者。Well, if he's healthy, we know what to expect of a healthy Chien-Ming Wang, and if he's healthy, we know he's going to help the ball club, and it's getting him to that point is the process that we're into right now. 王建民伤后复出的表现优异，连国民队总经理也说赞，因为他一局只用13球，用球数相当精简，而且除了2缝线伸卡球和4缝线快速球之外，也测试了变速球、直插球和滑球，最快球速已经有87英里。要不是比赛前已经在牛棚练投50几球，飙上90迈，应该不是问题。而这样的表现，王建民自己也很满意。就从开刀到现在，就是每天都是一样的东西嘛，就是复健，就是做同样的东西。可是到现在能上场比赛，这样就蛮开心的。王建民在指导联盟投出精彩好球，接下来国民队将会安排第2场比赛，让他找回在投手丘上的霸气，好面对明年的球季。民视新闻连玉敏，美国佛罗里达报道。